生是一连串的意外旅程，而这样的旅程却能够带给自己许多的惊喜。在这里，我找到了当初迷失的心。先生你好，看袜子吗？你好，你现在手上拿的这双袜子是我们目前馆内的畅销款，那这是我们的样品，你可以参考一下哦。好，那简单的跟你介绍一下这双袜子的特色。好，我们这双袜子的特色，它脚底的部分是采用毛巾底的加工法。对，那针对足跟的部分呢，它是使用我们工研院研发的抗菌抗藓纱，那它的功效呢就是防臭抗菌。大部分人一定跟我一样，总爱回忆小时候那段无忧无虑、天真浪漫的日子。阿爸，你会较好穿像穿一双袜仔哦。哦，我穿的袜仔拢嘛是天公伯阿送我，逐工拢嘛是新的。嘿喏，啊不过吼，嘿拢全是土做的。哎，稍等，稍等，稍等，新袜仔穿多些。印象中，每次父亲从田里回来，最享受的就是让母亲洗脚的那一刻。阿母，你为什么每天都要帮阿爸洗脚呢？恁阿爸吼，每遍拢全烫只脚，咧田里咧做事啦，咧风吹日晒吼，是足辛苦的呢。这双脚吼，都要甲顾好。我嘛袂啦。我每天都走路去学校，还佫爱走运动鞋，我嘛足辛苦的啊。阿凯，就是安尼，三个袜袜仔予你穿，伊会使补你的脚。啊，两个袜都破去啊。无要紧啦，阿母再佫买一双新的予你吼。好啊。人的一生有许多写照，有人绚烂，有人平凡。在父亲的一生中，泥土袜是他生命中最真实的写照。啊，阿婆，你安怎？母亲去世后，父亲脱下了泥袜，双脚不再有了保护，而日子就像断了线的风筝，家不再是家，父亲跟我就像是两条平行线一样，不再有交集。
吧，洗卡。有的时候我会想，母亲想要保护的不只是父亲的双脚，而是夫妻之间那段天长地久的爱。哎，先生，这双可以吗？好啊，请帮我包起来。好的，没问题，那我帮您做打包的动作。谢谢。阿凯，你怎啊？今仔食饭？好。阿爸，等一下。阿爸，我来教你洗脚。阿母讲吼，你进餐做辛苦的，以后我逐天拢教你洗脚，好无？最短的距离，一双袜子不仅仅保护着父亲的双脚，也联系着我们之间的感情。欢迎来吃祖长乐宝，把爱